有效的预防打鼾，首先要看打鼾的原因是什么啊？因为打鼾的原因呢，一般都跟中年发体、老年咽部松弛有关系。所以要预防它的话，那首先要遏制你中年的发体，然后就是我们要多运动，避免体重的增加，还通过减肥这种方式也可以避免它打鼾。第二个的话，年纪的增大也会引起局部咽喉的松弛，引起打鼾。那这种呢，我们可以多做好局部的这种吞咽啊，局部的这个咽喉肌的这种活动，让它局部的肌肉的这种活动性更强，也能起比较弱的预防作用。